们要来拆封了。这个是一个料理包，而且很特别，直接泡热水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拆开，然后还有一种肉，一包牛肉，一包猪排，然后先煮一锅水，然后放进去，给它泡熟就可以了。说明单在这里，然后他是说猪跟牛都只需要泡3到4分钟，所以我为了让它熟一点，所以我泡了4分钟。我现在要把它拿出来了。筷子脚，这个是牛肉，然后因为泡在热水里，所以它也是烫烫的。我来拆开，看有没有真的熟了。哦，好香哦！上桌。好，再来一个。完成我的冲泡料理。我把熟的牛肉剪块，跟你剪。叉子，拿叉子，叉子就好。看起来切面蛮漂亮的，而且真的是熟了。而且是很方便的料理，只要泡个3到4分钟就可以完成了，太好了，时间也是3分钟，真的是一个很方便的料理。而且真的很快就熟了。吃牛肉到底好不好吃呢？嗯，味道还不错，而且他们是腌过的，然后味道很入味，但是肉质嫩度还不错，然后有点像在吃餐厅的牛排，但是味道配的也不错。然后我来吃吃看猪肉。其实我觉得牛肉的肉质有一点硬，但是还是可以接受。这个是猪肉，而且真的熟了。嗯，个人觉得猪排比较好吃，而且肉质比较鲜嫩，而且入口即化，比牛肉好咬多了，就是两个都还不错吃，但是个人偏爱猪肉。